似黑似黄，它这个黑色，金黑色，我也是醉了。现在我要把胳膊挪开，我再用手抓它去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睡得还挺香的。大家中午好，我是苍三哥，这是出生半个月的小仓鼠，手指头试一下。还有他表爸的潜质，咬手指头。这小仓鼠一天到晚就知道卖萌，卖萌除了卖萌，你会干啥呢？对，这么高的鞋，它应该上不去的。你再看它的姿势，上鞋的姿势，熟练。主人能给你的最后点帮助，就是再给你塞点卫生纸。愿你在我这鞋里边过得快乐。小仓鼠开始接受他这些卫生纸。那就熟练姿势，还得自己建窝呢。傻不拉登，愿你在鞋里边待着快乐，回去吧。就很尴尬了，这小可爱和对面大粉对视了，小家伙正在回家呢。小家伙是多么想回家啊！回去了，回去了，回去了。